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科幻 movie。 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电影是《人类之子》。本部影片中的长镜头可谓是世界性的长镜头，伦敦大街上处处都是无精打采的样子，人们生活着没有任何的希望，一切都是死气沉沉。迪欧也是每天过着浑浑噩噩的生活。人类已经18年没有新婴儿了，英国似乎还好一点，于是大量的难民开始涌入英国，在大街上看到了抢劫案，却发现这次抢劫的指挥头目却是自己的前妻朱莉。20年后的再次重逢，两个人都激动万分。朱莉也说明了这次抢劫的目的就是为了保护一个黑人女子。迪欧也开始加入这次活动中，并且找到表弟，搞到了通行证。因为孩子的失去，让迪欧和朱莉心中永远有一个不能治愈的疤痕。这次的护送也由双鱼党的卢克负责。护送过程中，迪欧在车上打盹，为了缓和气氛，他开始和朱莉玩起了年轻时的游戏，但是还是被人追杀了过来。这次朱莉被枪打中，在周旋之后逃离危难。迪欧安顿完朱莉后，自己的内心情绪再也不能控制，他的生活彻底失去了希望。把黑人送往他们到达的地方之后，迪欧打算回到伦敦重新开始自己的生活。在牛棚里的小黑为了能够挽救迪欧，将自己的衣服脱了。迪欧也被眼前的一切惊呆，以前的女子竟然是一个即将临盆的女人。为了人类的希望，迪欧决定继续保护小黑，却在无意之中发现了卢克的秘密。原来小黑指着他们交易的筹码根本就不是为了人类，同时也知道了朱莉的死就是卢克一手策划的，并且下一个目标就是迪欧。迪欧赶紧告诉小黑真相，带着他离开，来到朋友贾斯伯的住处，看到怀孕的小黑，贾斯伯盛情款待，并且答应保护他们。很快，双鱼党的人也追了过来。贾斯伯最后决定为给迪欧他们拖延时间而留下来。面对已经瘫痪的妻子，贾斯伯不得不给他注射安乐死。最后，迪欧也亲眼看着贾斯伯被人打死，而他却无能为力。根据线索去找一个带着狗的女人。在旅途中，小黑羊水破了，为了保护小黑，一直跟随的小保姆装疯卖傻，掩护小黑逃走。找到这个带着狗的女人之后，迪欧在私密空间给小黑顺利接生了一个女婴。很快，这个秘密基地也被发现，小黑被人带走，迪欧被双鱼党的人扣下。军队的到来刚好拯救了正在危难中的迪欧，小黑也顺利被救了下来。看到抱着孩子的小黑，所有的军人都开始为之让行，生活的希望再次燃起。军人们也不再是之前死气沉沉的模样。通过图案和带狗女人的交流，女人给迪欧顺利提供了小船。迪欧带着小黑和孩子去寻找医疗组织。迪欧和小黑开始了在大海的漂泊。之前的打斗中，迪欧中枪，在船上身体越来越虚弱。最后看着人类的希望，迪欧也平静的死去。远处的明日船也依稀出现，小黑和孩子也有了生存的希望。最后小黑将孩子起名为迪欧和朱莉的名字缩写，用来感谢和纪念这一路两人为自己的付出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就关注我们哦。